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8月30日晚间18点34分，在这里呢为大家解读比特币的行情。首先呢看一下外围市场表现啊，道琼斯工业指数出现了一个继续的下跌，但是呢目前的下跌我们看到了处在什么位置呢？处在60日均线的一个支撑位置里，所以我说呢，这里出现支撑之后，对比特币的影响必然出现一轮小幅反弹。那么比特币的行情上也正验证了这一点。同时呢，我们在今天的行情当中看到了道琼斯工业指数主联，也就是道指的盘前合约正在继续昨天晚上道指的一个反弹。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我认为道指在完成日线级别下跌吸油之后在这个位置上容易出现一轮震荡，然后呢继续下行。因为我们对行情的判断是这样的道指完成3轮也就是2轮半的周线级别下跌吸油之后，做出周线级别的反弹。周线级别反弹之后目前处在日线级别下跌吸油下跌吸油的唐僧位这里。那日线级别下跌吸油会引发什么呢？会引发周线级别的下跌吸油，也就是与这轮从2963点反弹上来的周线级别上涨吸油相互对称的一轮下跌即将开始但是这里面在日线级别这里在这个位置上特别是在60日均线这里出现震荡的可能性很大，所以呢在当前的行情当中，对比特币的反弹起到了一定的影响作用。然后我们回到比特币这里比特币同美股同步了美股，做出了2轮半的周线级别下跌吸油之后，到达低点17665，然后做日线级别反弹，但是日线级别反弹没有完成上涨吸油，也就是说在日线级别上它没有走出完整的悟空八戒沙僧唐僧这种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在8月17日开始出现日线级别的下跌。那这轮下跌呢，我们观察到了悟空阴线和八戒阴线到达沙僧阴线这里，开始了横盘震荡这个震荡的引发条件呢，第一点是它到达了我们给出的目标位19000美金到2万美金这个区间这是我们在下跌过程当中给出的一个目标位，到达了之后，并且它在日线级别上在4小时级别上形成了一个下跌收敛三角形。这个下跌收敛三角形呢，通过这几天的结构这几天的行情逐渐走了出来我用绿色线画了出来。那目前行情仍然处在日线级别下跌吸油的一个沙僧位置里，那接下来的行情当中就有可能继续走这个唐僧阴线下跌吸油，日线级别下跌吸油也是由悟空阴线、八戒阴线看图这里悟空阴线悟空阴线是标志性的阴线，也就是跌破一个平台之后主要的阴线悟空阴线呢是在石头缝里被压了500年之后突然出现的非常有标志性的一根阴线，所以呢我们定义8月19日的这根阴线悟空阴线。悟空阴线走出来之后连续震荡，然后走八戒阴线那目前呢是沙僧阴线。那日线级别沙僧阴线呢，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所以呢这个位置出现反弹出现震荡的频率非常高。但是呢我们日线级别下跌吸油在目前的行情当中仍然没有完成，我们就有继续向下看的预期。但这个预期呢我认为向下的空间已经不是很大因为我们的预期是19000美金，那么这轮行情最低点呢大概是在19500。那在这种趋势下呢，我们是要做反弹呢，还是耐心等待做空呢？我认为首先呢，你如果是有空单的话还是需要耐心持有一下，因为行情走到这里呢，是道指在这里有支撑，反弹之后还是要下来。那么比特币这里呢出现连续上涨的可能性不大因为它的一个下跌结构还没有走完。在没有走完的情况下今天的这个反弹的幅度，它的力度还不构成对行情的反转，当前的行情正在一个下跌收敛趋势当中
微微的突破，不算真正的突破，行情还有继续下行的可能性。如果你还有空单的话，我建议的是继续持有。如果你没进场空单的话，我不建议做多头，因为这轮行情如果出现反弹的话，它的目标价最高的目标价，我认为只有24,000美金。虽然能够到达这里，但是我认为它是要逐步走出来的在这个平台上形成结构之后才是它多头发育的一个时间点。所以呢，多头还是不建议参与，因为走的非常缓慢，空间不多。那没有空单的朋友我建议你耐心持有，耐心等待一段时间，不是持有，耐心等待一段时间，等到什么位置呢？等到到达这个压力位附近，再开始布局空单。这个布局空单的点位非常重要。我为什么说再次布局空单最好的点位是接近24000，23500到24000这个区间呢？因为我们看到了前面结构对当前行情影响非常大，也就是说5月份波峰连线连接过来之后，它在23500到24000这个区间上形成了一个压力线。那这种情况下呢，行情完成突破，出现从6月份到8月份的新高的可能性就不大所以呢，在这个行情当中，在震荡行情当中，坚定自己的方向，并且只做一个方向，就是在熊市当中只做一个方向，是能够可能在行情当中获得最大利润的特别是针对比特币这种主流币种它走的趋势特别明显，我们非常容易把握到它的趋势上的利润。所以呢，在当前行情略有反弹的情况下持有空单的，在高位25000美金以上持有空单的继续耐心持有那没有空单的话，等待做空的机会，不建议做反弹不建议做这一轮行情的反弹，因为上方利润空间不大，存在风险，而下方的利润空间呢是巨大的我们在之前行情分析当中给出了如果比特币类似于18年行情，类似于15年行情走出一轮下跌的话熊市的低点呢是在10500美金附近。所以呢，目前2万美金附近到达10500，至少还有50%的利润空间。如果5倍杠杆做的话，就有250%的利润这么大的利润面前呢，我认为你做反弹空间不大，反弹呢只会带给空单更好的位置，而不是去赚取反弹的利润的我认为还是坚持做空为主做空为主要的获利方向。那么以太坊在这个位置上呢，我们看到周线级别上今天的反弹和昨天的反弹，它的力度是非常大的。首先呢，我们在2050美金附近我给的区间是1900到2100这个区间2000美金附近开始做空，做空之后呢，我们看到行情这里面出现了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出现了，同时呢上周出现了8阶阴线。那么本周今天是周二本周的反弹呢要吞没8阶阴线，但是呢悟空阴线还没有被吞没。这种情况下呢，我仍然认为以太坊它有周线级别下跌吸油的一个机会。如果出现周线级别下跌吸油，目标位是在1100美金附近。同时呢，这轮反弹我们把时间级别缩小一个时间级别缩小2个时间级别。我们看4小时级别上方压力位马上就要到了，这个压力位呢在1650美金附近1650到1610美金。为什么说这里是一个很重要的压力位呢？我们把时间级别调到日线级别，看到从5月份的波峰连线和5月份的波谷连线这里连接过来之后，压力线就在1650到1600这个区间。那么这轮反弹我们观察的时间级别是什么样的呢？首先它目前走的是日线级别下跌，走到日线级别下跌的沙僧阴线这里，这里是悟空阴线，这个是8阶阴线。沙僧阴线出现之后，反弹杀死了沙僧，杀死了沙僧之后，我们把这个时间级别切换到小日线，小日线上我们看到它已经做出了一轮小日线的反弹，做出小日线上涨吸油之后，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目前走到哪儿呢？走到
4小时级别反弹的一个八戒的这个位置，上方如果出现急速上涨，出现一个唐僧阳线的话那么也就顶到了1650美金这个位置。那么这个位置呢，是我们开始布局空单的一个时间点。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它存在一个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的一个原理4小时级别反弹之后这里面是日线级别的压力位，在日线级别压力位附近可以做一个小时线级别的下跌吸油会有这样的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的原理。同时呢，如果小时线级别下跌吸油做出来了，这个小时线级别下跌吸油呢，有可能成长为4小时级别的下跌也就是4小时级别的对称于反弹的一个下跌吸油是有可能发生的。除了日线级别和4小时级别在1650美金构成的压力线之外在1700美金附近同时存在了一个更重要的压力位这个压力位呢，我是用弧形画过来的。这个压力位长达周期长达的时间2年2年，从这个2020年11月到今年8月一直存在这个压力线，并且从未完成正儿八经的突破也就是说，在1700美金到1610美金这个区间存在重重压力虽然当前以太坊是一个领涨的行情，并且已经走出了接近于4小时级别的上涨吸油，但是上方压力重重所以呢，它不容易在这轮行情当中完成真正的突破所以呢，对于以太坊来说，我坚持认为它在日线级别到达沙僧位这里并且在八戒阴线这个势力范围当中的情况下这里是悟空，这里是八戒，这个位置呢是沙僧，在八戒阴线的影响下在多重压力的影响下一个是震荡形成的波峰连线这个影响，一个是弧形的压力这个影响在多重压力的影响下以太坊的下跌趋势仍然成立所以呢，更多的建议做空以太坊，做空的点位和最好的位置，我认为是在1610到1650之间开始布局空单最多可以做到1700美金附近。对于 ETC 来说实盘当中可以用均线战法来做它的空单怎样做呢？比如说第一个空单，我们在15分钟均线上15分钟的133和169日这条均线作为它的一个第一个压力位15分钟压力位，如果我们做错了，在上方止损之后在这个位置止损之后，把时间级别调到小时线。小时线目前来看我们处在这个小时线的133和169日均线这个势力范围那在这里面做空单之后在上方一点点，比如说34.5美金或者35美金区间根据自己的合约倍数和情况来，还有自己的仓位来，在这个位置上设置止损，错了再等待它出现4小时级别反弹。那4小时级别反弹从现在的这个位置上看反弹的目标位可能是在36美金，那么在这个位置上同时存在压力，所以呢，可以在4小时级别的压力线上再次进场。所以呢，行情不是去扛的，是做到适时的止损。只有设置止损，并且你懂得压力位在哪儿这种情况下呢，你才能在行情当中获得趋势上的利润。同时呢，我认为 ETC 仍然有继续下跌的可能性。为什么说它还有继续下跌的可能性呢？因为这里同以太坊类似的是出现了悟空阴线和八戒阴线。目前这个八戒阴线悟空阴线是这一组阴线悟空阴线组，然后再次下跌，跌破悟空阴线的收盘价之后，形成了八戒阴线。八戒阴线目前被杀死了，在反弹过程中杀死了，但是它悟空阴线实体范围仍然非常巨大悟空阴线实体范围仍然非常巨大。那目前的价格呢，在悟空阴线的势力范围当中，那这种情况下呢，我认为八戒阴线有可能复活，沙僧阴线有可能出来，唐僧阴线可能是我们日线级别下跌吸油的一个目标位
顺势而为的情况怎么去做呢？日线级别出现悟空阴线之后那你的主要方向就是做空。目前来看，所有的反弹呢，我都认为是对悟空阴线形成的干扰性 K 线，也叫妖怪 K 线。那我的 K 线西游战法里面就有这个对妖怪 K 线，也就是干扰 K 线的一个解读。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说到这里。对我 K 线西游战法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在淘宝、拼多多、抖音上搜索 K 线西游战法，就能找到我这本书可以进行购买。同时呢，非常感谢一直以来大家对我的支持和关注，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感谢大家，再见。